坏了，有一个反了。这幸亏是第二步错了，我从底儿拆的，这要中间错要紧命了。哎呀，怎么还得撸？有完没完呀？我要做一件我一直以来想干的事儿。怎么样？我一直想干的事儿，但是它是可以摁得动的。我说这有个扣，我以为我拼错了，原来是要给它塞进去。卷不进去啊，放反了，从这边放，这也不对呀。哎呀，放弃了，反正它是可以动的。P 是你不喜欢的字母。